但是南区第一位社会主体动土基地，就位伫南区中华西路甲新建路顶，交通相当利便，适合创业的青年甲小家庭来住。而这嘛是内政部营建署甲国家主体都市更新中心合作开辟，总经费13亿。7月13号顺利举行开工祈福甲动土典礼。内政部政务处长花金群甲市长吴一铁等贵宾拢共同出席见证。预计114名的员工将提供300户的社会主体。第一桥开工顺利，第二桥动土平安，第3桥万事圆和吉祥。请会长官目前中央跟台南市政府联手合作规划，台南要新建至少7000户的社会住宅，其中国家住都中心到目前为止已经招标出去超过2000户。那今天会是第2个要开工的开南安居社宅。那另外今年底我们预计还会有2000户左右的社宅在台南也会完成招商，所以今年直接新建的目标就会达到4000。在我任内第一户的社会宅已经动土，即将在明年就完工了哈。那在这边这个基地，我们非常感谢内政部营建署还有国家住都中心，能够把这块市有地能够这个开辟成为社会宅。这个社会宅总共要花费将近13亿的资金，然后新建300户的这个社会宅，提供低价、品质又好价格很低廉、品质又好的社会宅给这边新兴的社区以及年轻人使用。伫厝价愈来愈悬的时代，如何实现大的正义减少炒房？政府加速并且得管道取得台南公有主体用地来开辟，已经是必要政策。据了解，台市目前行境当中的社会主体已经达到7000户，特别是将旧社区活化，有全新的公有主体诞生，使人期待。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。